大家好，我在美国生活了16年，如今做了自媒体，时常有人会给我留言，中国强大了，你回来吧。到底是中国好还是美国好？这个问题好不好回答呢？我如果说美国好，很多人会骂我叛徒、卖国贼，你在替美国宣传。说中国好，很多人又会说你现在看到中国强大了，后悔去美国了吧？想回来了吧？平心而论，两个国家都各有其可爱之处。我爱祖国悠久的历史、灿烂的文化，祖国的山山水水，也爱祖国的美食文化。每次回国去都品尝不够各种家乡的美食，更爱那里的亲人朋友，还有童年的回忆。而美国它展现给我是一个全新的视野，从另一个角度去看世界的机会。这里新鲜的空气，迷人的原始大自然风光，也爱它的各种文明的文化。这两个国家都已深深地侵入了我的心，无法舍弃。今天呢，我就想说说中国哪些方面比美国好，具体都好在哪里呢？那我现在跟大家聊一聊。首先咱们就说说现在这个疫情的防控措施吧。中国是新增确诊人数最少和全球疫苗接种率最高的国家，一个14亿人口的大国能够有效地控制疫情，主要还是因为中国从预防到治疗的一系列强有力的措施。比如在疫情爆发初期，政府就能够严格控制，厉行严格的隔离政策，严防病毒输入，迅速地将疫情控制住。这方面真的是要为中国而感觉到骄傲。而美国的防疫表现是最差的。按道理说，美国地广人稀，土地面积和中国差不多，可是人口才3亿多，防疫起来应该更加的容易。可是呢，美国没有太多的强硬措施，感染上病毒的人只要不严重，都是回家自行隔离，严重的才住院。而美国感染人数少于5000的人数仅有62天，严重程度列世界第一。在刚刚过去的周末，美国日新增加新冠肺炎确诊病例令人震惊，每天10万例，好不容易控制的疫情又严重失控。第二，中国有5000年悠久的历史文化，有着2000年建造的万里长城，雄壮的兵马俑，有形象生动的甲骨文，唐诗宋词各有千秋，都体现了中国的历史是多么的宏伟。每一位诗人，每一个称呼都是中国文明的历史。而美国呢，是一个多民族的国家，却只有200多年的历史。中美文化的差异是巨大的、复杂的，而且是多面的。第三呢，美国的犯罪率也比中国高，治安也没有中国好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在国内的大小城市，随时可以晚上出去，不用担心安全的问题。但是在美国，人口少，晚上天黑以后尽量不要出去。比如说洛杉矶市中心，像这种无家可归人集聚的地方尽量不要去，就更不要去靠近，那样真的会很不安全的。第四，中国对毒品问题的控制当然要比美国好得多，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。美国的毒品泛滥，美国多州宣布毒品合法化，仅剩15个州未被污染，每年因为吸食毒品死亡和犯罪率特别高，而且呢，青少年吸食毒品的情况也非常的严重。在这里呢，也要提醒一些留学生的家长，看好你们的孩子，千万叮咛他们不要误食毒品。像在一些旅游景点人多的地方，经常都能闻到一股大麻的味道。第五，因为人口少，很多地方买东西也不方便，
一般情况是必须要有车的。当然，对于美国人来说，这问题当然不是个事儿，因为几乎每个家庭都有车。但是呢，在中国大部分的人是不需要跑太远的地方去买东西的。中国因为人口多，小区门外晚上都会有小店可以买到东西。但是美国晚上呢，8点以后，商店几乎就都关门了，只有极个别的开门，但是必须开车去才可以。第5呢，就是说中国人比较勤奋，而美国人呢，相对来说懒人还是比较多的。中国人比较能吃苦，而且吃苦耐劳的精神也是比较强的，这也是中国人的美德。所以呢，大部分的人通过自己的努力都过得相当开心。在美国，美国人是不喜欢加班的，尽管加班有1倍半的工资，但是呢，大部分的美国人是不愿意加班的。第6，在娱乐方面，比如说 KTV、酒吧、夜市、串吧等等，这些都是中国人的夜生活。每当夜幕降临的时候，忙碌一天的中国人，大家就开始了悠闲的夜生活。传统夜市美食飘香，公园里大家跳着广场舞，老人孩子散步，走到哪里都可以感觉到灯火阑珊，热热闹闹的。而在美国，夜生活就没有那么丰富了，大部分的美国人在天黑以后就不出门了，因为人口少，所以说开车在外面也见不到什么人了，到处都是静悄悄的。当然也有一些夜生活的地方了，比如说酒吧、舞厅，也有吃夜宵的地方，但是相对中国来说还是比较逊色的了。第7呢，美国的移动通信质量非常差。在中国，不管是高原、中原、山地、盆地，还是城市、郊区、地铁、高铁等，几乎手机都有信号。中国的通信从无到有，通讯网络基础建设发展速度非常快。比如说 5G 的商用、智能制造、万物互联、移动支付，都深入地渗透了中国人的衣食住行方方面面。越来越多的外国人在中国看到并亲身经历、亲身体验，比如说扫码支付、无人超市等等，这方面带来的巨大的便利。手机信号好，网速快，移动应用便捷，这些呢都给海外华人回国留下深深的印象。而美国的移动通信质量非常差，很多的大楼里都没有信号，一些偏远的地区也是没有信号，比如说美国国家公园大部分都是没有信号的，这个给出行带来很大的麻烦。要么呢就在手机里提前下载好地图，要么呢必须带导航。就算是在美国的高科技中心硅谷，开车往山里走一会儿，很快就会没有信号了。比如去野外徒步旅行呀，手机没有信号都很正常。这个也是因为美国的电信运营完全走市场化的路线，政府也无法给运营商下达任务。在美国，出远门没有信号都习以为常了。相对而言，中国的网络信号显得独领风骚。中国的 5G 操作基础几乎是美国的10倍。还有呢，就是公共交通。中国的城市公共交通、地铁、公共汽车都很便宜，很方便。而在美国的纽约、芝加哥这些大城市也以公共交通很缺乏、很烂，地铁也已经非常的旧了。中国的长途交通系统也比美国好很多，铁路网也很完整，高铁网与日俱增。中国的农村客运系统也很好用，美国根本不存在。当然，中国比美国好的地方还很多。今天呢，我就给大家列举这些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跟我一起探讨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其实呢，我今天发这个短视频吧，很多其实应该出现中国的这个视频，可是因为我在美国，我没有机会去拍这些视频，只能用这个海边的风景来跟大家聊一聊。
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关注我，带您了解海外华人的真实生活。实话实说，谢谢大家，咱们下期再见。